现在天气很热，民众人手一杯手摇饮料，但是有网友也发现，曾经红极一时的清玉，这几年却几乎快看不到分店了，所以也引起了讨论。有人说呢，是因为业者的饮料没有办法客制化，再加上曾经被爆料出说一杯饮料含糖量就高达22克的方糖，所以让很多人听了之后是不敢再买，因此业绩直落，也让分店在5年之间几乎是暴风式的收摊。炎热夏天，冰凉手摇饮料消消暑。这杯曾是红极一时的翡翠柠檬饮料，一度掀起排队热潮，但短短5年之间却是人气大衰，分店一家接着一家关。之前有听说，后来就比较退热潮，就没有很有特色啊。对它特色，我印象中是冬瓜系列，对，那除此之外就没有了。那之前黄金比例还不错喝，不过喝1-2次大概也就差不多了。因为不是说里面很多糖吗？就是好像有10几颗什么方糖什么的，我就看完那个我就不太敢喝了。这样问题就出在这，当时业者主打的黄金比例曾被爆出甜度高达22克方糖，让民众吓到不敢再买。再加上糖度、冰块都无法客制化，当时排队人潮多，饮料制作速度也比较慢，导致最终加盟店一一收摊。不过总公司回应，分店数量缩减，主要是加盟主合约到期，选择不续约。赚不到10家。员工也不会严，在台北想找到分店已经不容易。街上放眼望去，一条街4、5家饮料店，手摇饮可说是百家齐放，竞争越来越激烈。被点名的清玉全盛时期分店将近200家，如今北部连10家都不到。比起竞争对手50岚、清新或是 COCO， 分店数都还有上百家。一旦商品没推陈出新，少了话题性，恐怕就面临市场淘汰命运。民视新闻徐尚元、赖冠宇台报道。